人都想说，哇，今天早上尤其是北台湾好冷哦，很多人都赶快把这个厚外套都拿出来穿了。不过，刚刚中央气象局也表示了，北北基呢要升级豪大雨特报，另外还有16个县市是严防强风，一起来听看看。今天来说，整体来说，在北台湾地区还有在金马地区的云量相对来说都是比较厚一些的，下雨的情况在北台湾也是比较明显。至于中部花莲跟澎湖地区，偶尔都还可以看到阳光，天气相对比较好一点。这在南部地区跟台东地区，大概是多云到晴的天气。而整体这样的云量来说，我们看到透过雷达回波图看一下下雨的情况。从雷达回波图，我们看到像这种绿色跟黄色这地区的下雨的情况，代表是比较明显的地区哦。过去其实我们在夏天的时候看到这种雷达回波图，看到黄色或者是红色的情况，我们会提醒这时候会有局部较大雨势的情况发生，下雨的情况比较明显，甚至会有短延时的强降雨。可是慢慢进入到秋天、冬天天气变冷的天气形态的时候，我们如果看到绿色或黄色的区块，都已经代表下面都已经下雨比较明显的地方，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。所以今天来说，其实包含像台中以北跟宜兰，还有花莲，甚至中投山区这些地方，目前都是有在下雨的情况。我们刚好提醒气象局发布大雨特报，尤其针对的是基隆、北岸这些地方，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。我们整体来看一下下雨的目前的情形。以整体来说，刚刚就提到，包含像基隆、北岸这些地区，还有包含像桃园、台北，还有在新北的山区，目前相对下雨来说是比较明显的。除此之外，其实在台中，包含中投山区跟花莲、台东地区，也都有一些局部降雨的机会。今天到周日这段时间下雨的情况，北台湾比较明显，中部山区、花东地区也都有局部的降雨，其他地区可能也都会有一些零零星星的降雨机会，大家要特别小心。好，台中在传出了接种高端第2剂疫苗之后猝死的个案，这是一名38岁的女性，在8月27号接种了高端疫苗第1剂之后，10月2号接种的第2剂，但是在10号出现了严重的痉挛、高烧，就医发现是心肌炎，抢救了7天还是不治，而这也是台中市打了高端疫苗第2剂首例的猝死的病例，这是目前我们收到最新的讯息。卫福部长陈时中21号在立法院这个卫福文会呢报告的时候指出，将会在13期会呢提供部分第1剂接种过 AZ 疫苗超过10周的民众来混打 BNT。虽然说 AZ 呢混打这个 mRNA 的疫苗效果是最好的，但是呢也有医生认同开放。不过呢，另外一派的医生表态不赞成民众等着混打。理由有2个，就是现在的疫苗呢，疫情呢是很明显，不是说打2剂就会结束的事情。另外呢，就是第2，混打的副作用呢都会比2剂同时打 AZ 还要大很多，所以呢，大家还是要考虑清楚。好，第12期疫苗呢，在今天上午开始接种了，但是呢，有网络上民众抱怨说，没有抢到离家比较近的接种站，怎么办呢？得要跨区去打才打得到，非常的不方便。现在在大东文化艺术中心可以看到我背后了，陆续都有一些民众，他们要来进去准备接种 BNT 疫苗。那么其实在凤山当地呢，大部分来这边接种都是凤山这边的民众。不过也有一些民众，他可能会跑到离家比较远的这个地方，那么可能就是因为第一时间没有抢到他想要的接种站。我们来听听看小早的访问。就要请假。选到凤山，林园离凤山。林园那边是礼拜1才有，礼拜1、礼拜2才有。哦，礼拜1、礼拜2才有，没有你要的时间。对。那这样子会不会很远啊？不会啊，还好。你这样骑多久啊？大概20几分钟啊。那像这个站的话，离你家多远啊？也是大约10到12分钟就到了，不会很远。那如果是原本保泰路的诊所呢？2分钟就到了。可以听到呢，有民众他是呢，原本他也是住在凤山，不过呢，他有比较近的选择，就是可能在家附近的诊所，但是因为名额比较少，所以只好跑来这个大东文化艺术中心，因为这里这个腹地比较大，可以容纳的人数比较多。那么其实有一些民众，他们可能就会比较后悔说，没有在第一时间就来登入他的这个施打的接种站哦，因此呢就没有办法抢到他想要的接种站。台北市长柯文哲呢，先前批评蔡英文的国庆演说通篇废话，没想到呢，民进党市议员趁着质询的时候，要求柯文哲像是小学生一样附送蔡英文提出的4个坚持，否则就应该要向总统道歉。但是柯文哲火大反击说：“我就是不念废话”，甚至还一度动怒的拍桌子，呛总统说的跟做的都不一样。
总统讲的4个坚持，你完全不敢讲。我怎么不敢讲？我台北市长不需要跟你当小学生教育。柯文哲批评蔡英文的国庆演说4个坚持都在讲废话，民进党议员找他算账，要求市长逐句附送蔡英文的话。时间开始念。我不需要当一个小学生，让你老师来指导。没有嘛？你讲的。没有，我跟你讲哦。我台北市长，如果你不敢念，你就跟总统道歉。我不需要什么废话？我还讲哦，会以为就因为他这个废话不想念了。市议员命令民选市长要膜拜总统的话，柯文哲忍无可忍，痛骂蔡英文说的跟做的都不一样。他说的跟他做的一样吗？一样啊。民主自由 ，OK 啊，用网军治国，用侧翼治国是民主自由吗？党政军退出媒体是哪一个国家的？是哪一个党的政见？不要在那边给我胡搞。党政军退出媒体是哪一个政党的政见？柯文哲气到暴怒拍桌，还被捕捉到手握拳敲了桌子好几下。但民进党拼死要市长念总统训，也让柯文哲越说越火大。我大家教授不是要叫你改，然后呢，台大教授就很了不起吗？你只是让人家看不起台大教授而已。你这种行为就是我跟你不要得罪一狗票台大的教授，我跟你讲。我是你呀，是因为你让台大教授被歧视。你们不要这种搞意识形态。这一幕让网友暴动炮轰，不给讲话，只给念蔡语录。民进党是在搞文革吗？叫市长念总统训，你可以再扯一点。下一步难道是要叫小学生背吗？这是在造神吗？还是一个威权的复辟吗？现在是戒严时代吗？所以我觉得不要把毛泽东红卫兵那一套拿出来在台湾用。那好像是说我们现在看到的是毛语录的东西。民主国家执政党威逼民选首长朗读总统的话，这样的总统和议员官威还真大。记者张道鹏、徐国豪 SNG 小组台北报道。简书培这样的质询呢，让游淑慧也有感而发。他在脸书就说了，虽然我是柯黑议员，我也不必喜欢他，但必须要尊重他，因为我是议员，他是市长。在过去8年呢，他说游淑慧说呢，他也经常在这个官员的席上看到了张牙舞爪、不知所云的面孔。他说他当时呢，也想要常常气到呢拍桌子而起。但是呢，他也常常会提醒自己说，不是明代就最大声，所以呢，严格不要羞辱，不论是监督或者是被监督者，都应该是为了让台北更好。就来听听游淑慧怎么说的。任何人都没有必要重复别人的话吧，讲套一句我们开玩笑话。我妈讲的话，我都不会一个字不漏的照念的。你们会照念你爸妈讲的话吗？或许是你的支持者喜欢这种会靠，所以就会展现这样子的问政或是答询风格哦。我们当然都不能干涉别人的答询或者是问政的风格，只是说就是社会大众可能还是有一条线在那里。而我自己是因为有感而发啦，因为我自己以前可能就是在对面被呼来喝去的那一个人，所以我写的是自己的感受，没有影射谁啦，对。